诉求变咗暴力街头话全港三霸被堵铁被堵路被阻住开工被三霸年轻人为大家牺牲连毁伤人仲赞年轻人够勇武权力前途都冇追求自由香港已经好好自由有人犯法有人就要执法法治社会犯法就将佢绳之于法真同假黑同白人人都要清楚明白青红皂白是非黑白点都要清楚明白